来自韩国线上游戏大厂 Smilegate 旗下人气射击对战游戏《穿越火线》的系列新作 X， 在 Xbox Games Showcase 直播活动中正式公开喽。与经手过《江湖本色》《心灵杀手》等系列而闻名的 Remedy 工作室合作开发的《穿越火线 X》，从目前公布的单人战役模式预告影片中可以看到，游戏有着不输给一线大作的精致画面，搭配上 Remedy 拿手的说故事功力以及极具张力的演出表现，不禁让人期待未来游戏的单人战役将会带来什么样的惊喜。这个描述玩家面对全球冲突、派系交战，犹如动作电影般的单人战役故事，将会包含在本作的 Battle Pass 中。而游戏主打的线上多人对战，确定将会采用基本免费游玩的机制，并且将会在 Xbox One 以及 Xbox Series X 上跨世代推出。更多关于《穿越火线 X》的多人对战内容，预计将在日后公开，就请有兴趣的玩家密切注意电玩风的后续报道喽。